练字一段时间后，开始要把书写带入日常咯。你可以开始拆解自己想写的字，从拆解到下笔完成，脑袋里思考的过程，今天要演练一次给你看哦。嗨，我是精灵，跟着我跑一次流程，了解一下你该做些什么事才能够写出好看的字。按赞、热推、分享、订阅频道。如果你想写好字，那等一下就拿一支笔跟我一起来练习。如果你只是看看而已，那么就轻松的把这部影片当成进行一趟脑袋可以收获知识，但又感觉很放松的小小抒压之旅吧。一起来写4个字：知足常乐。写完了送给自己，或是送给别人，都超赞的。那么我们就要先进行分析咯。下笔前先分析，在脑袋里面盘算一下该怎么去书写这些笔画。用画面上的知这个字做例子，我们来分析一下。知这个字呢，长得不高，是个比较矮的字。那么在书写的第一笔就不需要起笔的太高，大概在中间这个位置下第一笔的撇画就蛮适合的。接下来我们开始抓一下字体里面有没有哪些笔画可以制造一下主笔的效果呢？主笔就是一个字里面书写的最长的那一笔，那么这个横画就蛮适合的。我们可以拉长它，让知这个字呢姿态变得比较优美。接下来再看一下哦，右手边有一个口部，口部在书写的时候，让上面大一点，下面小一点，呈现一个上大下小的感觉，会比较好看。接着左右2个结构部件比较一下，右侧的笔画比较少，所以书写时把右侧的部件下降书写，大致做一下分析。我们就可以在下笔的时候比较笃定笔画该摆放在什么位置，这就是跑的第一个流程，叫做分析。那么刚刚分析完了之后，我们又在脑袋里盘算该怎么样去摆放笔画，会让整个结构部件比较合理，这是第2个规划。接下来我们就要下笔咯。除非你是高手，否则练字一律建议要用田字格。田字格中有这个纵线还有横线，纵线跟横线会把这么大的格子切分成4小块，这4小块格子再加上纵线跟横线的辅助，可以帮助你在书写笔画的时候更有依据哦。知这个字是个扁字，所以我让它书写的范围抓在格子的正中间，这个比较靠近中心的区域。接下来在这边起笔下一笔的撇画，按一下往旁边撇出，接着我要下横画咯，从这个地方接过来书写一笔的短横。那么接下来的横画是一笔的长横。在知这个字的分析跟规划时，我们把下面这一笔设定成知这个字的主笔，所以在书写的时候就要把起笔往左侧移动，从这里书写过来，这样才能够顺利写出一笔的长横画哦。接下来我们要写竖撇了，竖撇要先竖之后再撇，这样子书写出来的竖撇会比较直挺。如果你直接一笔撇出，忘了先竖一小段再撇，那么写出来的竖撇就不够直挺，会影响字体的挺拔度。接着我们要先点画咯，把点画缩在这个范围，这里有一道隐形的墙，这隐形的墙会把左右笔画隔开，那么我们就把点画缩在隐形的墙之前咯。君令所有分享的观念都在我所开设的课程中有更详细的解说。一门课好不好，就看这门课有没有系统性，能不能带给学员实质性的帮助。如果你想参考，
那么底下的留言栏处有课程的资讯跟连结哦。接着我们再写右侧的口咯，右侧口部笔画少，所以要把它下降书写，那么起笔位置就不能起得这么高，要把它往下降，再往下降，降到大概跟横画差不多的位置，这边书写一笔的书画，让口部带点上大下小的感觉。那么你书写笔画时，就要把这个书写的角度往内夹哦。接着我们再写横，折，再折回，角度稍微内缩一点，才能产生上大下小的感觉。最后一笔的横画，我会让它略突出一点，并且让它呈现往下压这样子的角度。那么之字呢，就会因为下面的这笔笔画产生一个奇妙的平衡哦。先分析，再规划，接着书写。我们用竹这个字再做一次这个流程。我们看一下竹的上面是一个口，在写资质的时候已经教过大家口部的书写原则了，这里要再应用一次上大下小。接下来再看到下方，下方有撇画跟捺画，撇画跟捺画要拉长书写，变成竹这个字的竹笔。接着我们还要注意中间的这些笔画的摆放，笔画的摆放要尽量让空间看起来一致，做到均尖，字的结构就会稳固。分析完了之后，也规划了笔画的摆放，接着我们要下笔咯。竹这个字呢，从上面到下面堆叠了一些结构，所以起笔的位置会比之这个字稍微高一点哦。那我们就找到稍高一点的位置，这边下一笔的书画咯。接着横折，这边口部结构维持上大下小的感觉。接下来这笔横画封起来，口部书写完毕咯。接着我们要写竖画，竖画就抓在正中间这个位置书写竖画。接下来我们要书写横画咯，你可以抓这笔竖画中间的位置写横画，短短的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要写撇画咯，从这边往旁边撇出。接着我们要书写捺画了，捺画要拉长书写，从上先走一段平坡，接着往下，然后再往旁边拉出。竹这个字书写完毕咯，知足。你看光是写完这两个字，是不是心里面就有一种满足感，有一种静静的愉悦的感觉？人就要知足才能长乐，你说是吧？接着我们来写长这个字，先分析书写长字时要注意哪些地方。上方的部件跟下方的茎部，谁适合拉长当主笔呢？上方部件搭配上方笔画，属于比较复杂的结构，延伸这个点横钩，刚好可以让上方的复杂结构在书写的时候得到一个空间上面的平均分配。那么下方茎部，它的结构部件比较简单，我们就让它占空间小一点，所以就拉长上方部件做书写咯。那么长这个字呢，从上到下又堆叠着许多的部件，所以在书写的时候要稍微把部件的高度缩短一些，这样子书写出来的长字在比例上才会比较好看哦。那么我们就先抓纵线的部分下书画，接着在这边轻轻的一笔点画，接下来我们再下一笔的撇画，接着在左侧下一笔直一点的点画，接着拉一笔的点横钩，这边勾回的地方夹角要小一点，点横钩的部分这一侧留短一点，这一侧留长一点。接着我们要写口部咯，口部抓在下方一点的位置，在这里书写书画。这个书画不要书写的太长，
长字上下堆叠许多部件，所以部件的高度稍微压缩一下，再写横、折，再写横。接下来我们要写金的部分咯，在口部书画外侧一点，起笔写金的书画。接着我们写横、折，接下来勾，勾起的位置要比书画稍微低一点。接着我们再写最后一笔的书画咯，对着上方，从上而下书写书画。收笔时，笔尖轻轻离开纸，收一个尖尖的细尾。那么为什么知道这么写？这些背后的原理跟知识到底从哪里来的？就要靠学习来输入咯。你现在看我的影片，这就是一种很好的输入跟学习。那么更有效的输入跟学习是什么呢？就是系统性的知识跟课程。系统性的课程会提供一套架构跟理论，协助你梳理出整个书写的脉络。如果教学者说明的方式浅显易懂，还能给予明确的方向指引，那么就是一套好课程。市面上有很多课程，你都可以参考。我的课程也欢迎你加入一起学习哦。接着我们来写乐这个字，乐这个字的上方有3个结构体拼接，这3个结构体其实有点复杂，但是在书写的时候，我们要尽量营造一个和谐而且均等的空间切割感。那么下面是一个木，木写在下方，而且空间很小时，我们会选择用撇跟点来处理下面的这2笔笔画哦。那我们就来书写乐这个字，首先在纵线上先下一笔的撇画，接着我们要写书画，从上而下直直的书写书画。接下来我们写横、折，我们要把部件的宽度压缩一下，因为在这边要挤3个结构体。接着我们书写横画，再书写一笔横画，这边的空间架构要均尖。接下来我们要写撇条咯，从上书写撇，到这里有一道上升趋势线，转弯挑回，接着再书写撇，下方的这道上升趋势线到了，转弯再挑回，点画轻轻的藏在这边。接下来我们再书写撇，一样这一道上升趋势线到了，挑回。接下来我们再写撇，下面的上升趋势线一样在这个地方再挑回，再书写点画。好，上方的部分我们处理好了，接下来要拉一笔长一点的横画当做主笔，起头从这边出发，接着延伸，超过之后轻顿一下结尾。接下来我们写书画咯，从上而下书写书画，到这里再勾起。接下来我们要写2笔的笔画了，第一笔是撇画，第2笔是点画。下方空间小，于是我们用撇跟点来处理这2笔的笔画。时间花在哪里，成就就在哪里。这个世界上绝对没有不劳而获的事。想写好字，你得付出时间和努力，一点一滴的去改变自己的书写认知，并且练习这项技能。对我而言，写出好看的字不仅提升个人的自信，更让我的生命多了许多趣味。这是一件很好玩的事。我用每一部影片分享写字知识，透过网络去影响成千上万的人。你是其中一个透过我的分享而改变字体的人吗？如果我的影片有给你带来帮助，请帮我按个赞，按下了推荐，并且把影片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也能够受到帮助。愿意把影片看到最后的人是你吗？你是真的想改变字体的人吗？如果你是，请在下方留言栏处写下我想学，帮助自己
更加坚定信念去学习。另外，如果你想减少摸索的时间，因为你很早就知道这个世界上最宝贵的其实不是钱，是一去不回的时间，那么欢迎参考我的课程。你可以点选下方留言栏处的连结，了解我的写字课程和一般写字课程有什么不一样。里头有我从写字小白一路跌跌撞撞，然后从学习的经验中萃取出的书写美字的脉络跟路径。15日美字养成班跟14堂极速美字进化班的学员们都知道，课程中提供的知识能量是你现在看到的免费影片的10倍、100倍，给真正想学的人参加咯。你一定可以在课程中得到相当多的收获。那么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啦，拜拜。